老铁们要的八字头修剪教程来咯。首先修剪两眼之间的隔离带，隔离带的宽度不要超过上眼皮和下眼皮之间的距离，然后眼睛上方的毛一层一层往下梳，剪刀倾斜45度正前方一刀，再往两外眼角一刀，直到修剪来不挡着眼睛为止，然后口吻部的毛往4个方向梳，剪刀倾斜45度修剪口吻部上方的斜面，下方牛毛长度小于等于0.5厘米修剪平面到喉结，嘴巴的宽度定到外眼角一指，如果狗狗的嘴巴比较长，深度可以定到内眼角，嘴巴短，深度可以定到外眼角。嘴巴4个平面修剪完成以后，开始修剪4个平面相交的棱角。鼻头两边耷拉下来的毛，剪刀顺毛流往上嘴唇去包。唇线修剪时不要超过鼻头的宽度，耷拉下来的毛也顺毛流适当修剪。头部线条从外眼角嘴巴的宽度开始，沿着耳根一圈修剪圆弧线。然后连接颈线，要注意的一点是颈部的宽度小于头部的宽度，左侧对称修剪。如果留假耳毛，将假耳毛和耳朵的毛一起修剪整齐。最后按以上步骤精修完成。你们来说哈，是不是简单的很嘛？想给你拍个照啊，就这个姿势还长板儿劲。